的立场呢？中国政府呢，本来的话呢，我觉得是想借用这个机会，在欧盟这个危机上面啊，就是金融危机上做一些文章，来达到一些政治的目的。因为我们可以看到呢，从去年开始呢，中共的高层官员都纷纷造访欧盟金融备受就是说现在摧残的这些国家，所谓边缘的 PIGS 国家，自发达国家，他们去过葡萄牙，去年那个温家宝去了这个希腊，早些时候好像又去了希腊，李克强也去了一些国家，爱尔兰，那么胡锦涛他自己去了西班牙，所以说可以看出他们是有这样一种理念或者这种计划在里头，但是呢，他没有想到呢，他自己前提出的这种对欧盟的这种援助计划，在国内引起了轩然大波，国内包括体制内的学者对此也很有异议，因为他觉得这就等于说你把穷人钱拿去资助欧洲来纾困他们的债务，这一点呢，现在我们可能一会儿有机会可能要谈到哈，就是说现在饱受这个债务这个缠身的这个中国自己体制内的这个经济呢。也是一个不利的消息，会对他们在统治上、在政治上造成很大的危险。那么他又现在在这个时候呢，并不觉得现在是个适当的时候来做出这种让步。所以我们这次并没有看到此前广泛预测的中国政府可能会预购500到1000亿的这个纾困基金的这个项目的实现。但是另外一点呢，也没有任何一个国家单独站出来说他要认购多少这种纾困基金，是大家只是说我们要通过加强国际货币基金组织的纾困能力，这是一个很含糊的外交辞令，没有任何一个国家现在领头具体就是说有承诺要多少基金来到位，所以从这点来看呢，中共的这个态度现在虽然比较暧昧，但是我觉得我自己的认为呢，他肯定最终还是会认购一定数目的基金。那么从另外一方面来看呢，我们现在中共呢，在金融危机之后呢，已经加大了对欧元债务的投资。现在在总共3.2万亿这个整个的美元的这个外汇底存当中呢，大概有6000亿到8000亿实际上是欧元。那么在欧洲债务危机开始以后呢，欧盟或者欧元区建立了所谓欧洲金融稳定基金，就是 EFSF。中共的其中也其实就是说认购了不少的这种债务，所以我觉得他还是会在其中呢将来扮演一个不可或缺的角色吧。那以中国现在的情况，如果大量的认购希腊的新的国债，加大对欧洲的投资，对中国现在的经济来说是利大还是弊大呢？这个实际上哈，首先你要看他有没有这个能力去投资。人家总是讲哈，有3.2万亿哈能够投资。实际上他这个里边已经是买了各种债务是吧？买了各种的这个其他的投资方面，能够拿得出来的，现在算了一下，只有大概5000亿左右。所以说，你说要让欧洲现在要让他投大概是1万亿吧，说那个基金里边要投1万亿，根本就拿不出这么多钱来，是吧？这是一个。再有一个，现在希腊违约的这个风险呢，几乎是高到一种不可评估的地步了。那这样的话，投进去的钱可能就是往水里扔了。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呢，这个你知道，中共现在的考虑的主要目的，它是要考虑它的这个中共政权的这个保命，是吧？苟延残喘，所以呢，他要考虑到现在18大也召开了，民众的反抗风起云涌，退党潮这个汹涌澎湃，在这种情况下，他现在要动一动这个东西的话，很可能就是会引起来这个一些这个各方面的反应。那这个反应呢，我觉得他在这个时候呢，他是要保命为主，他不想来动这个。再有一个就是什么呢？他现在的这个整个的经济危机来说呢，他也不可能就是说一下子拿出这么多钱来投。比方说现在这个最近这个有些经济学家就估计了，现在这个中国的这个现在所谓的这个 GDP 的发展不是9%是吧，而是倒数，是负增长。为什么？他每年现在这个他讲的这个通货膨胀率是6%左右，但实际上真正实际通货膨胀率是16%，16%减掉他就是按照他9%来说也是负增长7%。这样的情况下，加上各种的其他的，现在开工力不足，7月份开始进入了整个的这个资金链开始断裂，是吧？整个的这个温州老板开始出逃，整个这些问题。对，好，我们现在是广告时间，我们今天话题是中国能为欧债危机解困吗？广告回来之后，我们来接听观众朋友的电话。好，谢谢各位回来继续收看。今天我们的话题是中国能够为欧债危机解困吗？欢迎您打我们的热线号码6465192879。那么先请李博士来
完成。刚才呢总结一下哈，就是第一个，中共它的这个整个的外汇储备的这个能力不足，它不可能投这么多，这是一个哈。第二个，它自身难保，它的经济状况处于破产濒临破产的这个境地，因此呢，它一动的话，整个政局会不稳，所以中共这个崩溃的这个可能性很大。第三个呢，就是说它要投的话，它要考虑到就是说什么，它要达到它的政治目的，就是刚才那个讲的，就是说第一，它要求这个欧洲解禁，欧盟解禁对这个六四以后的武器禁运。第二个要承认所谓中国的这个市场经济地位，是吧？那这两个来说呢，这个欧盟现在都可能都很难做出这样的一个许诺。那这种情况下呢，他就做一个借口，他就哎，那我就不投了。所以中国要想依靠中国来救希腊，是吧？中共政权来救希腊，我觉得这个是就他来讲是一种虚张声势，是吧？还有一种叶公好龙，是吧？自身难保嘛。嗯，好，那我们有观众朋友在线上等候多时，我们先接一下纽约王先生的电话。王先生您好。安娜好。你好。嘉宾大家好。你好。我认为这个欧洲的这个危机的问题啊，也目前它是一个 liquidity 的问题啊，没钱，这个银行就是有钱它不肯借，那这不是一个 solvency 问题， solvency 的问题根本谈不到，前面的这个 liquidity 的问题不解决，免谈别的。而且这个有关这个穷富两极化的问题，换句话，大家99% 的人没钱，你怎么买 1% 做出来的东西？那不可能的。这个所以这个经济问题，这个危机问题的它的元凶，它是金融借的这个炒作，这个现在的 derivative market 占这个 market trading 的70%，这种 CDS 啊 repo 的这等等的这些炒作，加上它的紧缩政策，加上它这个30年以来的这个 banking deregulation program trading 这些 merger acquisition， 这个好账和坏账摊在一起再卖给人家啊，再加上这一些股牌效应，一个岛接着另外一个岛。那这所有的问题加起来就是一个 chaos， 那没办法解决。那他中共就不要提，他自己人都不救，怎么会去救法国、德国？那不可能。谢谢。好，谢谢王先生。我们接下一位纽约范先生的电话。范先生您好。啊，你好，主持人好，谢谢先生好，主持人好，听见吗？好。嗯。范先生，请讲。我的意思是这样，就是这个。中共嘛，他根本到现在已经是说这里啊，没有根本没有能力去帮助，但是他自己呢，从他的本性出发，就像那个直飞先生讲，范先生可能掉线了，那我们再接下一位新泽西州王先生的电话。王先生您请讲。新州王先生，哎，主持人你好，你好，两位嘉宾你好，你好，哎，我想我对中共的看法，我觉得就是他在这方面一直就是说做一些外交方面的一些手腕之类的，谋取一些好处。你至于到这种很危急的时候，你绝对是不可能指望他去出真正的钱来救助别人的，然后间接的所谓帮自己，那个对他来讲是一个非常遥远的事情。你说如果日本政府说要出一些钱救，那还是很可能的，但你说中共要出钱救，这个肯定就是说一些外交手腕而已，以达到其他一些目的。我想有一个问题，就是想请教两位主持人，就是欧盟来讲，这个希腊的局势也就这样子了。下一个大家都比较担心的就是意大利的问题。意大利有1.9万亿欧元的债务，是其他那个西班牙、希腊、葡萄牙、爱尔兰所有加起来总和还要多，然后它这个就非常危险。现在10年的意大利国债收益率已经到了6.4%，然后一旦大概了，市场就是认为一旦到了接近7%的样子，就非常的危险，就表明意大利已经就是说不能从这个金融市场上进行再融资了。所以这个时候来讲，这个危险就到了一种整个欧盟可能都要算是要散伙的一个程度。请教两位嘉宾对这个意大利形势怎么看？谢谢。嗯，好，谢谢王先生。再接下一位纽约王先生的电话。王先生您好。你们大家好。您好。你好。
这个为什么今天欧洲会发生这个危机，经济危机，包括希腊、意大利、西班牙等在内，他们搞的就是纯粹的社会主义路线，他们的福利相当高，税福利相当高，税捐也高，这个国家的这个经济面貌竞争不过人家，结果经济情况不好，这个福利又高，所以就到最后没有办法，大家就背债，就借债，借那么多债去搞福利，到现在已经没有办法还不出来了，所以今天欧洲就变得这个经济的危机啊。那么经济的危机产生这样，你叫中共来救，如果中共要救他们，一定要有条件，没有条件，如果还是搞这个大福利的话，他那个钱丢进去那就是完蛋了，就一点也拿不回来了。如果叫他们改什么呢？改纯资本主义，那等于是打中共的耳光，中共不是开口我们是社会主义啊，其实中共也不是社会主义，这中共是国家资本主义，国家在操纵这个经济，老百姓的福利根本很差，工人的待遇也是很差，不像欧洲他不做工，他也有汽车，也有洋房，也有饭吃，所以这样就把国家搞垮了。如果欧洲这一次那个得到教训，搞纯粹的资本主义，他们还有救；如果不搞，不反过来搞，还是搞那个什么社会主义，老百姓就吃得饱穿得饱，什么都不管，那欧洲就完蛋了。好，谢谢王先生。我们再接下一位加州丁先生的电话。丁先生你好。喂啊，首先啊，热烈盛大欢迎安娜主播休完假回来啊，安娜你好，还有沈志飞博士好，李天笑博士好啊。OK， 我认为这个话题并不太难。我认为中共完全有能力替希腊及欧洲偿还债务，但各位别冲动，接下来是千真万确的那个肺腑之言，是血淋淋的事实啊。但是中共手边的这些钱完全是来自民脂民膏，我以前也讲过。是大陆同胞的血汗，所以中国有能力协助欧洲啊偿还各式各样的这个狗皮叨叨的东西，但是这个中国两个字只能代表大陆人民，而不能代表中南海政权，所以大陆人民他实际上是大陆人民有能力啊偿还这个欧债，而非政府。好，谢谢。好，谢谢丁先生。我们来回应一下刚才几位观众朋友他们的意见啊。这些观众朋友我觉得代表着大家普遍的这个事件的解读。纽约的王先生呢，主要是从金融这个理论方面谈了一些这个事件的这个严肃性。那么我觉得如果说到这个事件的最根本的起源呢，纽约另外一个王先生，就是年纪好像稍微大一些，后面打电话进来王先生，他说得很清楚，跟我的观点基本相同，就是他们执行的是国家的这种社会主义，是福利过高。那么第一位纽约的王先生呢，从金融角度讲的话，实际上也是对这个事情的一个很好的补充。他就是说明一个国家现在在世界当今全球化经济高速蓬勃发展的今天，为什么一个国家的债务问题就可以把整个全球的经济拖垮？就是因为希腊这个债务实际上是被法国和德国的银行认购以后呢，又打包卖给美国。因为这个你一个银行你不可能弄那么多钱，刚才我跟你讲了，还有 Goldman Sachs 其中也这个高盛银行也参与其中。所以说这些银行头寸实际上遍布全国全球各地，包括华尔街。这就是。